一一可以比武家己好，通过比比灵魂家己囝比咱婚姻的影响。伊坐伊的萝卜，调所请的来赴影响。若是伊毋来，就找别个萝卜讲，去甲所请的讲，我的桌已经伫那边，我的牛甲肥的精神已经开，北后面拢变，要来赴影响。伊无要紧，做入去。一个去伊的餐厅，一个去伊的生理院。伊话掠伊的萝卜，引诱伊，害伊。林军受气，坐伊的军兵招着遐的枪管，刷烧伊的城。就甲伊的萝卜讲，军营的颜色已经变，若是所请的袂确定，所以引起大路头。伊若所拄着的，拢请伊来赴颜色。遐的萝卜出去路里，拄着凡所拄着的，无论好歹，军营的客厅人客一满。林军又去看人客，看见伫遐一人无穿礼服，甲伊讲：“朋友啊，你无穿军人礼服，怎样入来遮？”伊就认真。彼时，林军甲遮个侪人讲：“把伊个脚手，将伊迄伫外面黑暗个所在，伫遐要有气口，甲个接去，因为受了个多，受顶个少。”今天读到这，咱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句。马太福音二十二章二十二节到十四节，咱读台语就好。十二节，朋友啊，你无穿婚姻的礼服，怎样入来遮？十四节，因为受了罪，受了刑罚。